哎，要不你爆灯吧，铁子。爆灯？嗯，你做第一个爆灯的。现在就爆灯吗？嗯，这早了点吧。那您二位是？不想让他被人选走。哇！你好棒。嗯，还不错哦。先搞一下。可他像冷气吹吗？用空调放风筝。你也太好笑了吧，林老哥。哎，还真飞起来了！这个好感动啊！哇！我好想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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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 Too many things going on. I can't keep track of them all. From people dropping a bomb to people putting up walls. I feel like life is on hold. Perception stuck in a fog. I know that time can heal all, but how much time till we fall? It's awfully chilly outside when there's no shelter to hide. When everything is a lie, you'll find that out in some time. But when the things on your mind are all considered a crime, communication aside, we'll all just fight till we die. Is this an argument or just the start of it?Either way, I don't wanna be a part of it. Can I just get some space? I don't have the heart for this. I can't be picking up the pieces, fixing scars from this. Is this an argument or just the start of it? I wanna drive away so I can be so far from it. I wanna find a place where no one breaks their promises. Or maybe drive myself in something that is bottomless. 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t alone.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we felt small.可以可以可以，谢谢。还行还行吗？那天把我拖来了，那天把我又圆回来了。可以，你去刷牙吧。But they could be much worse. There's always someone else who has a greater curse, a greater thirst, a hunger, pain, and mercy. Just find whatever you got and try to be thankful first. I wanna feel again. I need a couple friends. I never really understood just how the story ends, but I can feel it's tense. Don't know the consequence. The volatility of life, my only confidence. Is this an argument or just the start of it? Either way, I don't wanna be a part of it. Can I just get some space?I don't have the heart for this. I can't be picking up the pieces, fixing scars from this. Is this an argument or just the start of it? I wanna drive away so I can be so far from it. I wanna find a place where no one breaks their promises. Or maybe drive myself in something that is bottomless. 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t alone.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 Take me back to a place where I felt at home. Take me back to a day when we weren't alone. Take me back to an age when the world felt small. Way back before we blew it all. And I will never slow down. 真的蛮感动的，很可爱，这也太可爱了吧！那这个脑回路真的是绝了。就是男生的一种可爱的傻劲，那个瞬间真的很可爱，而且就是从外面在看里面做的这个事情，对，就好像特别像一个很浪漫的城堡里面，大家在做着自己的事情，但同时有人在关注的一个城堡的感觉。对对对对对。那天咱们仨不是在一起吗？然后我就跟他聊聊业务，但是就是我跟他聊天，纯属因为我俩是同行铁子，我这对俩没有半点那个意思。那是约会结束那天是吧？不是，前一天，约会前一天。怎么整啊？怎么整啊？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慢热的人。你怎么感受的？就是他，他跟谁在一起都更像朋友那样。我刚来那天对他就很有好感了，因为觉得他挺搞笑的。你跟谁不搞笑？请问？是啊，也是，这是个道理。哎，要不你爆灯吧，铁子。爆灯？嗯，你做第一个爆灯的。现在就爆灯吗？嗯，这早了点吧。这我觉得女生勇敢冲锋，我觉得特别酷，特别酷，对。充满诚意。但是我其实我都还没有开始就跟他多接触呢。就是你现在也是在接触阶段，对吧？是的。就我也其实是，就是我也不知道我跟
我跟那个威廉到底合不合适，但是我就得多了解了解嘛。对，但是就是现在情况太复杂了，然后我就整个人节奏就是被打乱了，就我其实是一个很慢的一个人，就是在感情。我也是，我就是一个从来不主动的人。对，我也是。唉，然后现在就是唉。你跟威廉就是单独相处时间多吗？不多，就是因为他要陪他的兄弟。对，我觉得他们兄弟情真的是。对，我觉得他们直接给兄弟发心动的信号吧。就是。嗯，或者他们可以去拜把子。我觉得威廉就是跟我，就是他两个人的时候会，就是还挺细心什么的，但是人一多他就开始。照顾到你了。哦，好。啊，就是不会那么积极的回应你也是。对。难，是这样。我现在就是很不知道该怎么办。嗯，但我先试试吧，是先主动出几下，要是不行的话，我就。可是你也不会知道行不行。我觉得这个事情吧，有的时候还是挺机缘巧合。而且我觉得那天约会的时候，我跟 Luke 也挺合拍的。对啊，你俩的衣服就很搭。搞不懂，很奇怪，男人心海底针。怎么培养培养感情呀？真的是。那他还有跟其他人没有？他好像就只有跟咱俩就是相处最多的啊。那他剩下的时候都在干嘛？跟他的好兄弟们，他就是下班太晚了。那跟我是一样，你就觉得下班太晚了就没有时间了。我之前就甚至都没有跟你们问男人说过话。他我感觉他跟谁在一起都能说很多话。那他说的是哪方面的话题呢？就是他说是他的什么快乐是他的人生宗旨。好，这么深入呢？对，就我感觉还是挺深入。我想多主动再主动一点，因为我可能之前没有那么，我之前很明显的。我没看出来。我觉得我很明显，而且主要是我俩相处单独相处时间不多。我们俩要、我们要是一在一起的话，我就会主动 Q 他很多问题、就我可能不会就这么问大齐或者小孙，但是我就一直会问他。所以你是一个直接的人还是我是不是一般都是别人喜欢你？我没什么感情经历，其实我就谈过一段、然后那段也不是我主动的，所以我其实不太会主动。就是说我还得再主动一点。怎么说呢，我觉得以我的感情经历就是肯定比你多一些。就我觉得男生不是说因为你对他特别好然后他就真的就变得贼喜欢你，但是所以说我还是觉得他对我的好感不是很多，就也不知道我努力了会不会有结果。那就是追随自己的内心，就起码让自己不后悔。那你很明确你自己喜欢什么样的吗？就我很明确。你喜欢什么样的？我喜欢就是搞怪的，然后就是话很多。那咱俩完全不一样。你喜欢的比较沉默安静一点。对，但是我喜欢那种很成熟的。威廉哥哥，所以我这还在观察，还不知道他成不成熟。对，但是看起来好像确实是他看起来成熟一点。我不知道他，就我其实真正跟他单独待着也就那一天。就很难啊，我的感情为什么不太成熟啊？就很难呀、就很难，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难。自己先努力一把吧。看准就冲，冲冲！演一把主动追人的感觉。对。那个小哥，你放了吗？没起来。怎么会？我那天还试来着。你在哪儿试的？就是在那个什刹海那边。
然后我房间的空调湿了。真的是吹口气就能飞起来吗？它飞起来了，但是它又太天真了。是很容易弄飞起来，今天的风就肯定能飞起来。一会儿睡。可以。你们今天几点回来的？我今天是9点回来的。那我是8点多。哦。今天好不容易早了一点点。它这个，我昨天拿空调吹的时候它断了。这啥呀？一个小风筝。哦，哪断了？这儿。我找了点这个，不知道行不行，应该能给粘上。没关系，我觉得还是能飞起来的。可爱吧？好可爱。这是一个老爷爷自己画的。哦。你打算用什么把它粘起来？您觉得这么大合适吗？还不错哦。那你搞一下。行，可以了。可以。要不试飞一下？可以。吹口气。拿空调试飞。这么厚的皮吗？还得擀一下，不知道。这不用，就是把它分开就行了。真好玩。这你少放一点，不然你封不上口。完了，如你所说。这样，别放太多。点挤出点儿。微微，你这。其实你就放一半，我感觉就行。先对折一下，先这样对折。然后呢，你从这边捏，就这样捏，然后你这样往前赶。你跟你说，我有点紧。然后这样。你这也没有花纹啊。别着急，就这样，这样往回，哎，那就有花纹了，还可以。你看，你这其实咱就说是做饭要天赋。行了，你这补救不了。哎，你这怎么补救？下一个会更好的，一个会比一个好的。就是，那你上来这个什么给谁？曾哥肯定，要不他让他去对面吃。要不让他去对面吃，万一不好吃呢？少来一点。对，可以了，可以，你先少放点吧。就说不用包那个包皮大馅儿的，先对折中间，然后你边上你不用啊，你这样也行，你这样你再捏一捏，就是你再捏一捏。怎么？你看你这不用心学的，就是那这样也行，这样也行，你就把这个皮就这样，它就自己就出来一些褶子，反正我也不太会，反正我老他捏，我妈他们做的比较褶比较多一点。第一步是这样，那这样。就是你这样，你先这样吧，然后呢，你就是从这块开始，你这样是风口，然后呢，你把后面往前一点，就这样，它也可以有点花纹。好了，你这折更多。你看我的皮好看一点，是吧？你多厉害呀！我多厉害。还不错。然后怎么着？这边也是，对，先把这捏，然后往前，对，差不多吧。差不多。又变回去了。Okay, maybe you can be the change I need today. I promise that I've never felt this way. I really hope that you will choose to stay. 过年不都包饺？当然，我们家过年吃红枣，什么桂圆好像什么玩意儿啊？就我爸不是南方的，然后呢他就会。你家不吃饺子吗？不包。
啊？嗯，那这么差这么多的吗？这不是应该全中国都包饺子吗？南方吃汤圆儿。真的吗？嗯。过年吃汤圆儿、嗯。那元宵节吃什么？吃元宵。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 But all will be okay. 这怎么煮啊？直接放进去煮啊。你包括那个吗？就你可以用两个皮儿这样，然后就那个叫什么小给我太阳，就这个，就你把那个馅儿放中间，然后你用两个皮儿。这样可以多放点蟹，就这样。天线宝宝里面的太阳。天线宝宝里的太阳。哇，你也好。那好可爱呀、啊，特别好。放点盐。还可以往汤里放盐。对啊，这样它就可以那个保证它不破一点。其实那个煮蒸米饭和放点油，放点油，让米饭更不一样，很帅。就是，哎，姐，你昨天你这个，我给你这个东西直接摔地下了，真是的。还真是我的。不是，我这这不看你紧张吗？看我紧张。我心疼，非常紧张。哎呦，对，不敢，管不了了。我可不敢。你这是啥呀？你这是手雷。哎呦，炸了！哎，就你们俩。嗯、不要饺子吃，有我的吃了吗？有啊，可以吃。我要上个厕所去。吃俩饺子。不是你今天早上做饭了吗？没做呀。没做。没做。那鸡蛋谁煮的？你下来之后有鸡蛋。不是，我做了一个吃的，然后呢，发现被一个人吃了。发现来说他没吃啊，这样的，他下来发现下面没鸡蛋。对啊，你跟依依你们俩不应该是前后脚走的吗？没有，你真是为依消得人憔悴。哎呦，哎，为依依消得人憔悴。哎呦，哎呦，其他人呢？对面，我过去看一眼，我过去看一眼。